你如果咳嗽哈，常常会声音沙哑哈，用那个姜，不要把皮削掉，姜是要靠那个皮，它的效果有散痰、化痰、祛风、祛邪的作用。你把姜皮削掉，效果就不好。然后再放一点罗汉果一起去煮来喝。刚感冒的才可以哦，感冒久了，你姜就不能吃，它是属于燥热的，反而要用凉的，因为它已经太干燥，那要用滋润的东西，要用润滑的东西。刚开始用润滑，你反而感冒不会好，你一定要用发热给它发散啊，甚至出汗，水多喝一点，感冒就好了。